你有没有想过，那个在产权证上轻轻一落的签名，真正左右的可能不是一纸冰冷的产权归属，你与至亲之间那份最难言说的信任与界限，它像是一道隐形的开关，在某个不经意的瞬间就能将原本温暖的亲情瞬间冷却成一场无声的硬仗。在那些灯火阑珊的傍晚，你或许也曾像我认识的王阿姨那样，坐在空荡荡的客厅里，手机屏幕亮了又暗，亮了又暗。儿子说工作忙，女儿发来一个微信表情包，却总也等不来一通长长的电话。屋子里静得出奇，偶尔传来钟摆的滴答声，提醒着时间一点点流逝，而那些曾经充满欢声笑语的日子，仿佛被凝固在了遥远的过去。王阿姨今年65岁，退休3年，原本以为能享受天伦之乐，却发现自己的生活像是被按下静音键的电影，只剩下背景音里那份日渐浓烈的孤独。这份孤独并不是子女不孝顺，而是那种明明身处热闹的家庭关系中，却发现自己内心的需求和感受被巧妙地忽略了。就像那天晚上，王阿姨收到了小儿子发来的消息，不是嘘寒问暖，而是一句：妈，这房子现在能过户给我吗？我想卖掉，换个大点的。王阿姨的心猛地一沉，她一夜未眠，翻遍了自己这些年所有的存款记录和转账凭证，那些当初为了帮小儿子借名登记买下的婚房，如今却成了她内心深处一道撕裂的伤口。她想不明白，当初的善意和信任怎么就走到了这一步。她不是唯一一个。我曾经收到一位听众的留言，那位阿姨说，年轻时为了帮助远方亲戚的孩子在城市里落脚，把一套闲置的小公寓借名登记到了那个孩子的名下，想着以后孩子稳定了再过户回来。20年过去了，孩子早已成家立业，甚至想把房子卖掉。亲情和产权的硬核较量就这样猝不及防地拉开了序幕。他说，我妈一个人过了10年，每个除夕都自己包饺子，看着电视里的团圆饭，想着那套借给侄儿的房子，眼泪就止不住地往下流。这些真实的故事让人听了心头一紧，也让人忍不住去思考，为什么我们总是在最亲近的关系里栽下最意想不到的跟头。原来那些被我们以为理所当然的亲情，当它与冰冷的产权纠葛在一起时，往往比我们想象的要脆弱得多。沉默的关系远比争吵更伤人，因为它压抑了所有的不解和委屈，最终却在某个爆发点上将多年的情分消耗殆尽。不是所有的沉默都是冷暴力，有时候那只是一个人在崩溃边缘的求救，或者是另一种形式的失望。近年多项研究提示，在中老年人群中，因家庭成员间借名登记而引发的房产纠纷，占到家庭财产纠纷的较高比例，尤其涉及子女婚姻变动或长辈养老需求时更为显著。这并非适用于所有人，但确实提醒我们，善意不等于无需规则。它揭示了亲情与产权边界模糊后可能带来的高风险。这些数据并非要我们变得冷漠，而是要我们学会保护自己，也在爱里保有清醒。其实我们常常低估了沟通的力量。如果当初在借名登记之前，大家能坐下来，哪怕只是泡一壶茶，聊聊未来的各种可能性，是不是很多误会和伤害就能避免？也许你觉得跟自己的孩子、兄弟姐妹谈钱、谈产权是见外，是伤害感情，但我想说，真正的爱是坦诚，是把那些不好意思放到台面上来讨论，而不是让它变成未来彼此心头的疙瘩。你有没有遇到过类似的情况？或者你身边有这样的故事吗？你觉得面对借名登记这种亲情与产权的冲突，你是倾向于为了亲情而选择隐忍，还是为了保护自己的权益而选择明确界限呢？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
你的一句留言，或许就能点醒另一个正在犹豫的朋友，因为你的经验正在帮助我们一起点亮这条前行的路。我常常在想，如果当初我们能多说一句，能少一些不好意思，是不是很多遗憾就能避免？就像我曾看到一对年迈的夫妻，他们为了给儿子买婚房，把自己的老房子过户给儿子，想着反正是一家人，谁知道儿子儿媳离婚，老房子成了共同财产，他们连住的地方都差点保不住。听着他们的故事，我心里也跟着堵得慌，这背后的无奈和心酸，常常让我彻夜难眠。那么，面对这些看似无解的难题，我们能做些什么呢？首先，从心理层面，学会表达你的真实需求，而不是让别人去猜。可以尝试这样说：爸妈想帮你们，但也担心以后万一有什么变故，自己养老会没着落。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把一些细节先说清楚？这样的开场白既表达了爱，也提出了担忧，更容易被对方接受。记住，清晰的表达不是计较，而是为了更长远的亲情。其次，从社交层面，如果实在难以开口，可以找一个信任的、中立的家庭成员或朋友作为第三方，协助沟通。有时候，非直接的对话反而更容易被接受，因为第三方能够更客观地传达信息，缓解直接对话的紧张气氛。再次，从经济层面，即便你最终选择了借名登记，也一定要保留好所有出资证明，包括银行转账记录、收据、微信聊天记录等，这些是未来维权的硬核证据。虽然我们不希望用到，但它们是保护自己的最后一道防线。就像我们为防患于未然买保险一样，这些证据也是为亲情买一份安心险。接着，从法律维度来看，咨询一次专业的法律人士，了解清楚借名登记的法律风险和解决路径。很多社区法律援助中心或线上咨询平台，首次咨询可能免费或费用很低，花一杯咖啡的钱买一份安心，真的非常值得。律师会告诉你，在法律上，出资人与登记人究竟各有什么权利和义务，以及万一出现纠纷，该如何最大限度地保护自己的权益。我还想给你一个微任务，本周不妨抽出30分钟，和家里的核心成员，比如你的子女或伴侣，就未来可能涉及的任何大额财产安排，进行一次坦诚的非正式沟通，哪怕只是聊聊彼此的养老规划，听听他们的想法，为未来做个铺垫。你可以选择一个轻松的午后，泡一壶清茶，或者在晚饭后散步时，自然地提起这个话题。不必有结论，只需要彼此敞开心扉，倾听对方的顾虑和期望。这种温柔而坚定的沟通，本身就是爱的最好证明。比如，你可以这样提问：我最近看到一些关于家庭财产的新闻，就想，咱们家对未来养老或者房产方面有什么想法没？咱们随便聊聊，看看能不能把一些潜在的担忧提前聊开。其实很多时候，我们以为是财产的问题，归根结底却是沟通和信任的问题。当信任的裂痕出现时，金钱变成了那道无法愈合的伤口，那些曾经的付出和牺牲，最终都成了沉重的负担。我记得多年前我的一位邻居，他将老宅借给远房侄子做婚房，口头约定好几年后归还，结果几年后侄子却赖着不还，理由是他们在这房子里住了这么久，也有了感情。老太太气得病倒了，她反复念叨的一句话是：我不是在乎那套房子，我在乎的是这份情谊。怎么就变了味？那种情感的失落远比房产的损失更让她心痛。所以那种情感的失落，你看，很多时候我们挣扎的不是物质本身，而是背后那份被辜负的亲情。亲爱的朋友，愿我们在亲情与产权的复杂棋局中，都能找到一份既能维系血脉温情，又能守护自我尊严的平衡。记住，
爱不等于盲目的牺牲，体面和界限是爱里最深的智慧。愿所有沉默的背后都有机会重新开始，愿你的善良都能被温柔以待，被清晰的保护。愿你在复杂的关系中学会温柔地爱自己，也愿你的生活因为懂得沟通和设立边界而更加从容与安宁。